排球虽然不是巨人运动，但是球员身高越高，肯定在攻防两端优势更明显。长的高口球点就高，进攻端能击碎对方的防守阵容，防守端更不用说了。拦网的时候就靠身高地胆来凑了。现役中国女排是人才济济，在这里面也有不少的巨人存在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看现役女排身高前五的都有谁。5.18 分岁的小将李盈莹在本届女排世锦赛可以说是大放异彩，她的口球和发球是绝技，多次帮助中国队在关键时刻得分。李盈莹才18岁，她的技术还能不断完善，未来肯定是属于她的。李盈莹身高 1.92, 说不定过几年还能再高点。四，高一效力于解放军队，她也不过才20岁。她是中国女排未来的生力军。高一在场上司职副攻一职，她的扣球威力非常大，经常靠发球破坏对面的防守。高一身高 1.94, 这海拔在女排联赛里已经非常显眼。她更需要把技术更细腻一些，减少一些不必要的失误，代表国家出战只是时间问题。三，张常宁这届女排世锦赛。要说他的表现确实只能算是差强人意，我们只看到他低迷的时候，却很少有人知道他其实是带伤作战。在世锦赛期间，张常宁不仅发烧，而且还发现了尿血的症状，他的病比我们想象的严重，因此我们应该多一点包容，少一点指责和辱骂。张常宁 1.95 的身高很修长，他也因为出色的长相成为了时尚界的宠儿。二，朱婷扣球威力大，跟她的身高有直接关系。朱婷身高有 1.98, 这身高打篮球都可以打中锋了。朱婷实在是太出色，她不仅要进攻、防守、拦网，接应所有事都需要她。朱婷现在身体明显透支，不过她还是任劳任怨。朱婷综合能力就是现役世界第一，在这里不接受反驳。一，第一就是小苹果袁心玥，她身高达到了 2.01, 袁心玥确实优缺点明显，优点就是打短平快进攻有优势，劣势就是防守端专注度不够，拦网的效率还需要提升。不过袁心玥 2.01 身高来看，她的速度已经很快，我们对她不要过于苛刻，反正她才22岁，还有很大提升空间，年轻就是她的本钱。希望再过两年，他能成为防守端的超级大闸。